大楼老家东，阿嬷困好翕，唱好尾，菜湖吟诗跳戏，然后伫红姨的家市，踮在你身躯边，参稻草人斗阵，食过饭豆、菜豆、皇帝豆，穿着底仔落皮木虾草，行过槟榔园、金钟园、忍博仔园，看半人情世事200-300冬。毋过，大陆人的心声伫阮心头结归球。爸爸嘛是人，我是马卡斗。我的名字属于阮的阿母的阿母，经过阿母族的见证，骹尾仔无笔痕，目睭画丁顺，手巧无花纹。聊聊啊无声无说，豆豆啊树枝孤影。主人家叫阮树头徛好在，保护平埔族的阿嬷。最近面前来足济泰国虾仔，我同介意伊咸酥的香味。